Hello， 大家好，我是 Ason， 来自沃德维普。好，这不是重点。好了，重点是沃德维普，没错。本人隐藏了一段时间，好，今天终于露脸跟各位见面。我是 Ason， 今天要做的是，猜一下，没有啦，今天没有开箱抽奖，因为上个月整12月份、11月份2个月都在做开箱抽奖，送出太多台，压力有点大。今天要做的是雾化器的介绍，我们沃德维普都称它为蒸发器。今天为什么会想要做蒸发器的介绍？其实原因非常简单，就是其实有蛮多客人回头客反映，就是对于蒸发器的一些状况问题。它的排除方式都非常容易，但是因为我们不了解、无知，所以造成很多不必要的问题。这个地方，我想借由这个影片来改善大家对于蒸发器的成品蒸发器的认识，进而能够一些小状况、小问题啊，自己在家如果你想要废管的时候遇到了，自己能够处理，自己能够解决。今天的范例主机是这台 STICO海军，它的盒子长这样。它这台主机的话，有很多小巧思、小细节。如果说你们有喜欢的，可以去沃德维普门市看看。首先，我们先把蒸发器拆下来。怎么拆卸蒸发器？如果是我个人的习惯，我会先把电池盖拔掉，然后把电池取出来放旁边。这时候要跟各位讲，我没有装电池，可是一定要跟各位讲，电池取出来之后，麻烦请放到电池盒，塑胶电池盒。因为本人前天又在华视新闻看到电池烟爆炸，我觉得电池爆炸跟电池烟爆炸是不一样的。这个新闻已经看到起堵拦了，我是不知道这中间有什么利益勾结关系啦。但是我想跟各位讲，任何电池在不使用的时候，不管是不是电池烟使用18650，你是轨道侧充电电池也好，你在碰到金属物质放电的情况下，如果持续放电，都可能会有危险。不管它有多安全的保护机制都一样，所以才会跟各位说，如果说你们电池在不使用的时候，请麻烦拿一个电池盒把它装进去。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已经看到太多负面新闻都是在抹黑电子烟、攻击电子烟。你跟我说一个成品内建电，你跟我说一个内建电池的主机15瓦的怎么爆炸？你炸给我看，不太可能。所以如果说你有在用外置电池主机的，麻烦跟你的朋友讲。如果说电池不使用的时候，放到电池盒里面。好，这是题外话。怎么拆卸蒸发器？非常简单。如果是我会喜欢用握烟斗的方式，就是这样。这样子的话，你的这里可以包覆到蒸发器的外侧，这里也是我们摩擦阻力最大的地方。像我们开饮料瓶也是用这边在开嘛，所以就这样包着拆，非常容易。有些人在拆比较麻烦，是因为你们可能刚更换完电子果汁，或是刚补充完你们的果汁补充液，那你们补充完的时候，手可能有沾到油，但是因为干掉了，所以黏黏的，你们也不知道，就去转，怎么转都转不开，因为你的手一直在玻璃盖外面不断的滑动，你们并没有真正的手已经没有摩擦阻力了，所以你们在开都会觉得很紧很硬。这个时候我会建议，如果说你手有沾到油的，先去洗手，洗个手之后卫生纸擦干再来转，不然就是拿抹布或者湿毛巾握着，抹布或湿毛巾握着转，其实都非常好打开。因为你看我像我拿的这个是新的，可是其实我在拆也非常的容易，非常快速。好，大概跟各位讲解一下，成品蒸发器的构造就是吸嘴、除油盖、除油槽跟底座。通常我们一般都只会，如果没有要更换芯子的情况下，都只会拆到上面的除油盖。除油盖跟吸嘴，你拆除油盖通常吸嘴都会一起拆下来。吸嘴的话，它是可以更换的，
那如果有机会，你们可以来沃德维普走走，我们也有卖一些 Dream Tips 啊、Ocean Ring 等等比较有设计感的吸水，抽起来口感也不太一样。这个你们有机会可以到门市逛逛。这部分的话，拆吸嘴非常容易，我想大家都知道。再来就是这个比较麻烦的地方是，大家都想要完整清洗主油舱，但是都觉得拆卸很麻烦。在这边跟各位说，其实它拆卸有一个诀窍，就是我们先把底座拆下来，各抓一边，然后一正一反，就把底座跟芯子取出来。这边的话就是玻璃保护罩跟应该说玻璃除油槽跟不锈钢保护罩，在我右手这边。大部分现在成品新的结构都差不多是这样。如果说有差别的话，其实差异也不太明显。这边先介绍这边其实很多人在拆的时候都会不知道怎么拆，硬拉也拉不到，因为热胀冷缩的关系，所以它跟你的胶圈已经密合了。再拆有一个小诀窍，就是如果是我都会这样抓着，用拇指轻轻推一下，它就拆掉了。这个部分，这3个部分都是可以，不好意思，我跟录影的讲，这3个部分都是可以清洗的。再来就是比较重要的就是这个地方，底座跟芯子，通常会有问题的都是在这里，比方说，有烧焦味啊，还是抽起来果汁味道怪怪的啊，还是漏油，都是在这边。如果你是在 FAP 的时候 ，FAP 完结束后，你主机放在那边静置，过了2-3个小时，你发现它的进气孔漏油，80%的成品芯都是因为你芯子没有锁紧，芯子没有锁紧，然后油渗下去，从进气孔漏出来，不然就是你这边你的主油槽的保护罩跟你的芯子的底座这边这个部分没有密合，你没有锁紧的话，它也会从进气孔漏出来。再来就是比较重要的芯子转开之后，我们都会更换芯子。只要其实你已经操作到这个步骤的话，其实更换芯子非常容易。最大的困难就是芯子在拆下来之后，这边的清洁，建议用卫生纸或棉花棒把它清干净，因为不管你密合的多紧，油是有油压的，所以通常拆开里面都会有一点油渍在里面，这个要擦干净，因为这边是它的急触接触点，跟你的传导有关系。再来就是这一颗，如果你经常靠烟的朋友，里面一定会黑黑的积碳，那个要清。如果说你没有清，你就会一直觉得你的果汁的味道怪怪的。至于多久清一次，看你的使用习惯。如果说你使用越频繁，你可能1个礼拜不一定，可能3天就要清一次。那如果你是像我，可能1-2个小时才会靠一下烟，然后使用状况都正常，也不会一直吹它的话，大概像我现在用到2-3个月还没有什么怪怪的味道。还有些人可能1个月、2个月就说啊，我芯子坏掉了，要买芯子，其实它没有坏，有时候只是你没有做正确的清洁方式，所以你抽起来味道怪怪的。至于芯子为什么会烧掉，就是你猛敲、狂敲，你可能敲得太激烈。这种电子产品，这种芯子毕竟是消耗品，所以每个人使用习惯不同，没有办法告诉你说一个芯子的寿命有多长。那这边你自己去评估，你使用久了，你就会大概知道你汰换芯子的频率，还有说你使用芯子的方式正不正确。芯子会烧掉，还有一个原因是它旁边有一个进油孔，它进油孔可以看到棉花。那因为你的芯子每次都把油抽得太低，已经抽到尬带了，都完全没有油了，你还在敲的话，芯子它的棉花吸不到油，芯子理所当然会烧掉，这个不用我多讲。至于一般你会看到的雾化器，一般你会看到蒸发器的构造就在这边，所以希望这个拆解教学能帮助到影片前面各位朋友，
你们在使用蒸发器的时候，如何操作，如何正确的拆解，如何清洁，希望能帮助到你们，因为它的构造其实非常简单。我觉得如果说人家讲嘛，你智商有87分以上，你应该都知道，拆解跟装一样，反向。如果说你动作快的话，其实装一颗芯子不用20秒，有的人15秒就好了。可是如果说你不了解它，你不懂它，让你搞个5分钟、10分钟，你还是搞不好。至于说有些朋友说新品很难拆，没办法，因为热胀冷缩嘛，你也有可能是使用习惯上的问题，所以建议你们可以找一些工具，像我就偏好这一种。这个的话，它在使用上对我来说非常方便，就是打开然后夹起来，这个去转我会觉得比较好施力，有些人会用尖嘴钳还是老虎钳，那为了不刮伤它的金属表面，所以我选择这一种。至于要选择怎么样的拆解工具，就看你们个人。那今天介绍就到这边，谢谢。